大家好，我是鹰兔爱刘宇。听说你睡不着觉，那今天我就给大家讲一个睡前小故事。你在，光就在。记得听完就去睡觉哦。那开始吧。从前，在一个静谧的夏夜里，一只小飞蛾来到海边。在漆黑的夜里，小飞蛾总会迷失方向，感到害怕、迷茫，四处寻找光。向光而行，是飞蛾一生的使命，只是天性使然。此刻，它遥望着天上的月亮和繁星，它们是那么的光彩夺目，却又那么的遥不可及。小飞蛾长长的叹了一口气，在空中一边盘旋，一边啜泣道：“我的光在哪儿？”忽然，小飞蛾看到前方有一道忽闪忽闪的绿光，立马扑了过去。哎呦，哪个不长眼睛的撞我屁股？萤火虫喊道。然后他转过身来，跟小飞蛾四目相对，怒火中烧。我很抱歉，因为你的光照亮了我的路，我能跟着你飞吗？小飞蛾轻声地问。萤火虫不明就里，而且一向习惯独来独往的他，并不想带着一个跟屁虫。他冷漠地回道：“别跟着我。”说完后，萤火虫潇洒地转身，独自在夜空下的沙滩上尽情盘旋，享受夜生活，嘴里还忘我地唱着歌：“虫儿飞，虫儿飞，你在思念谁？”小飞蛾又飞到萤火虫身后，接上了他唱的歌。还好这回刹住了步伐，没撞上萤火虫的屁股。哎呦，不错哦，还会唱我的歌。但是，还是不准跟在我后面。萤火虫对小飞蛾说道。小飞蛾失落地低下了头，依依不舍地看着萤火虫屁股上一闪一闪的绿光。然后，萤火虫就飞远了，一边飞着，一边时不时地往后看。他看到小飞蛾还是远远地跟着自己的方向飞，但是一直不敢靠近。萤火虫心想：这小飞蛾可真倔啊。萤火虫依旧唱着歌，他听到小飞蛾也在后面跟着唱，而且唱得还怪好听的。他也不愿意阻止他了，就任由小飞蛾远远地跟着。随着萤火虫沉浸式的大展歌喉，他不再往后看。但当他回过神来，已经听不到小飞蛾的歌声了。他转身，果然看不见小飞蛾的身影。这个迷糊小飞蛾，没有光，能找到方向吗？萤火虫自言自语道，顿感担忧。于是，他四处寻找小飞蛾，又回到了海边的沙滩上。萤火虫看到沙滩上有一对男女，他们正在点燃一支支烟花仙女棒，你追我赶，愉快地玩耍。烟花绽放得格外美丽，萤火虫也差点看醉了。不过当他定睛一看，却发现了小飞蛾的身影。他环绕在那个女孩身边，眼睛直勾勾地盯着烟花。小飞蛾，小飞蛾，快回来！萤火虫意识到危险，大声呼唤着小飞蛾。无奈的是，小飞蛾一心想扑向光源，根本听不见他的喊声。突然，小飞蛾猛地往前冲，但不小心撞上了女孩的手腕，
吓得女孩丢下了手中的仙女棒，未燃尽的仙女棒就在地上继续燃烧。小飞蛾又马上把目光锁在地上燃烧着的仙女棒上，准备再冲一回。不要过去，不要过去！萤火虫一边声嘶力竭地喊着，一边往小飞蛾的方向冲过去。突然，天上一场暴雨倾盆而下，烟花灭了。小飞蛾眼见光灭了，在雨中哭着，不知道东南西北在何处。这时，萤火虫在滂沱大雨里竭尽全力地释放出最强的光芒，一闪一闪的绿光照亮了小飞蛾。萤火虫，你来了！小飞蛾激动地说道。跟着我，别再走丢了。萤火虫答道。于是，小飞蛾紧紧地跟在萤火虫的身后，一起穿越风雨。他们来到小树丛中，雨也停了。萤火虫，你的光会一直都在吗？小飞蛾问道。萤火虫答道：每当黑夜降临，我的光就会出现。总之，你在，光就在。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儿喽。